昨天上午，一艘承重1500吨的沙船在珠海奇澳岛对开海域突遇大风，海浪卷进10余米长的船舱，致使船身不断下沉，船上面有4个人面临生死关头。一起去看看。前面已经沉了，后面翘起来了。该艘广西籍沙船凌晨4点出海载沙后返航，在早上8点多行至奇澳岛对开海域时，海上突然变天，刮起了7级大风，海浪从船侧卷进船舱，导致船身搁浅。随着海水越灌越多，10多米长的船舱在10分钟之内已经沉下一半，船上4名船员马上报警。珠海公安边防支队海上派出所4名干警赶到现场时，船体只剩下船尾在水上。干警设法靠近沉船，经过多次努力，4名船员终于被救出。目前船员均无大碍，而沉船的打捞就交由相关部门处理。